很多，有的聊很多，有的没有说，或者心里想的嘴没照做，或者我们都在意。满社会目前对自己不是太满意，言语交锋像在一万里。如果丢了的话你没反应，是否有的等，是否不欢喜？有时太软弱，有时太懒惰，有时太敢说，有时又太晚说。我说喝完酒的那个不是我，怎么说呢？因为他们承认多久，爱多久，爱多久。